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是2024年1月1号的早上7点钟，在饭店。今天要去横甲村，要去看雪了，应该会下雪。希望会下雪，幸运的话应该会。我们等一下要去一个集合地点的游览车去，期待。是你看那边是层层的积雪，小雪蛋，拜拜，继续前进，好早，有看到吗？下雪，我要留证据啊！下雪，下雪了，在下雪，我衣服上都是雪。下雪了，嘿嘿，买冰淇淋。One this and one this. Thank you. 冰淇淋，一个抹茶，一个香草。我要来吃香草的。好吃。好吃、啊。你可爱，这寿司的。繁体字，国语，中文，国语。为什么上面写简体字？10000这个是100元。雪都是雪，头在屋，它就是屋顶是斜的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比较远一点点，等一下下车再拍。的鞋子，我们等一下找那个吊桥过去。那个高山好美哦！下大了，下大了，下大了！我躺
在雪上，好舒服哦。我们来拉长，好啊，坐雪天使。我帮你小心哦，好舒服啊！我录影，我录影啊！等等等等，我录影来，对，反正看到了，这是。现在是什么状况的啊？好不好玩呢、啊？好玩。喊起来，我看有没有大字。你起来，我看有没有大字。地上有没有大字啊？起来。哦，还好。下大咯，这个会下大哦，感觉会一直下哦。没有午餐吃，我肚子好饿。你看，被雪砸到，那个帽子刚刚都是雪，手上都快湿了，好好玩哦。湖，真的很好。你们现在手是比冻僵的。看这个海藻湖上面有一片雪。我们现在要买布丁，然后这边有个公车站牌，然后那边是贝卡的店名，然后这边是写说。他每个星期，我上一集有讲到，他们是月火水木星土。等一下啦，然后那个开店的时间跟闭店的时间，闭店就会关门。对，他们是礼拜三收假。里面很小，一次好像只能进去一颗。布丁有冰淇淋。看到超扭蛋机，我要抽这个，决定有300块。牛，出来了吗？还没。哎，牛，哎，你出来吗？没有，有了。谁谁谁？我大嫂开箱，跟姐妹试试。神乎天哪！我这都是我带的，这姐妹会跟我要啊？打电话给简明。好，可专属每一月的药师是一月二月啊，三月四月的，我最喜欢的，好舍得。四月，这是 Hello Kitty。五月，六月，七月，我的七月。八月，它是九月，真漂亮。十月的是马四的。十一月这个最漂亮的，这个十二月灰色，我买了一个这个要送给同学的，他这边有白开箱，一个红枣屋的样子，怪兽电力公司的，然后后面这边还写了飞陀两个字，而且后面不是全白的，很精致。现在是来为大家试吃一口。咸的。咸的。中间，然后帮你拍一张，再过去一点。
这不拿鞋啊？拿鞋吗？咸的，他冷到吐出白气。Thank you.